有请节目主持人高川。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今天请到的三位老师是谁呢？他们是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张宇东，张老师，欢迎张老师。著名的节目主持人莎娜老师，欢迎莎娜老师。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欢迎涂老师。好了，了解一下这对的基本情况。我让我闺女报的名，她透着我来的天津啊，说找个工作，说是她男朋友给找的。我不放心，我就来找她来了。找她来了，她男朋友跟我吃过一回饭，她说话吧，说的也忒不靠谱，丁根儿吧俩嘛，连个正式工作也没有。我都实在不愿意我闺女跟她处下去，让她回来，妈妈在家等着你。哟，这是从一个母亲反对的角度开的题，让我们掌声请出这对情侣来，掌声有请。男嘉宾小博24岁，来自陕西，是一名学生。女嘉宾小宁21岁，来自河北，也是一名学生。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那个小片上是你母亲是吧？啊，对。听口音应该唐山的是吧？啊，对。两位认识多久了？谈恋爱多久了？我们认识有1年了吧，因为当时在天津有一个展会啊，我在这边是个执行，他是个礼仪，然后就开始交往，交往感觉还不错。然而我在唐山上大学嘛，他在天津上大学，因为异地在一起可能有点不方便，刚好我是大三课又少，然后他就跟我说，在这边要不然给我找一个工作，然后就瞒着家里边来找他，等于来天津实习，对不对？对，捎带手着跟他谈恋爱。小片里好像你母亲很反对哦，为什么呀？你知道吗？因为我妈知道这件事之后，她又特别担心我担心我之后就非要来这边看我。我们三个人就约在一起吃了一顿饭在桌子上她说的一番话就是令我妈特别反感，就感觉她这个人特别不靠谱。说什么了？就说人是这个饭店的老板，经理也是她朋友，就各种在那儿吹嘘她自己，感觉自己有多厉害的一样。吹也不犯法是吧？我吹也是吹得有原则。那是啥？是因为当时阿姨呢第一次来嘛，我就想让那阿姨就是多了解我一下嘛，然后就想尽量多表现一下自己，不知道咋让最后还让阿姨觉得我这人特不靠谱。我们先不管这事儿吧，你跟他认识到现在是1年是吧？你们在一起多久啊？7-8个月，也不短了啊。依你对他的了解，他踏实吗？比如说这件事儿，有一次就是我们跟我的朋友在一起吃饭，就刚好那朋友说也是有一个活动要需要设备上的支持，当时他俩多问一下就没多问，信誓旦旦的说既能给你省钱省事又省力。可是到最后这件事儿办完的时候吧，就比人家预算的还要多花了好几百块钱，这事儿整得特别尴尬。当时这是我确实是应承人家了，然后刚好有一个朋友人家就有这设备，然后我最后就问我那朋友，刚好又不巧的是人把他借出去了。这件事最后虽然说弄得不好也是怪我，如果你办不好这件事，你就不要提前把话说得太满，就是信誓旦旦的，他俩问就没有问，就一口气就答应了下来。但我当时也不是为了你着想嘛。好，他除了这件事之外还有什么事儿吗？就是我工作的事儿，就是工作也赚不了多少钱，马上就要面临毕业的时候就要签那个3方协议嘛。到公司人事了解了一下，他说以为我就是来这边社会实践的，根本就没有说要跟我正式签合同。就当时没来之前他跟我说的也不是这样，就也是夸大其词的说跟经理是好朋友，然后就肯定能给我找一个坐办公室或者是做啥体面的工作，到现在也没有落实下来。这你能解释一下吗？这就是因为啥？因为当时是确实是让他来，我给他就说你来这边上班，因为我们当时不是异地恋嘛，来回我们两个，我跑唐山他跑天津也挺不容易的，刚好赶上他就是现在就面临实习。我就当时问我朋友，他就说他这边能上班，我也没多问，我就挺高兴，我就叫他过来了。最后他要签3方的时候，人这边告诉他说就是录用不了，把我弄得也挺纠结。但是我最后就给他说了嘛，现在大学生毕业之后找一份对口的工作也不容易，你就相当于就在这攒一份
经验吧，现在出来多份经验的话，你以后简历也好写，找工作更好找。哎，你现在有工作了吗？那么多朋友，他现在也没有工作。还没有。你那么多朋友呢？就整天跟他朋友一起就在外边吃喝玩乐的一样。就他有特别多朋友来找他，想让他给他找一份工作。就他那些朋友当中，其中一个就是在这儿当服务员，下个月可能就在那家当服务员，一点稳定性都没有。啊。他就整天跟他们一起就是在外边吃喝。但你说那朋友都是我以前的发小啊，他们就是去年毕业，然后找工作，然后上就是感觉。就是感觉就不感兴趣，然后就问我问这边有啥工作，我说天津这边还行吧，反正挣的也挺多，我说你们要不来看一下，他们就来了，他们三个来了之后就说你们先自己瞅着，我说就是吃饭了干啥没钱了给我说，我能帮就尽量帮，因为我这人性格就这样嘛。然后他们就是有的就是三天打两。你哪来的钱呢？我就是家里就是一个给1000块钱生活费嘛，啊，然后我干兼职，现在销售的时候，哎，你下一步怎么打算吧？我下一步打算，我就现在先一直找着呗，先找实习，感兴趣的话。你们俩的事儿你怎么打算？我们俩的事，我就希望他就跟我留在这慢慢找呗，反正现在还年轻，反正我敢呀，我挺努力的，有干劲。不是你打算干什么呀？你有干劲？就还有一次，我不是学的，他们朋友就聚在一起，还想讨论，一共几个朋友，一人出10000块钱，然后头上十几20万，想干项目。干什么项目？我也不确定，就是我那几个朋友就提议嘛。说一人拿上10000块钱先搞，就是说先有钱了，先有启动资金了，项目就好找了。可是现在就跟着了迷的一样，现在就是四处就想凑上这个钱，然后就是想干项目。希望他能主持人，您说这靠谱吗？他项目还不知道干啥，就一个劲儿的筹钱，都多大人了，还干这么幼稚的事儿？那本来就是现在不得先有启动资金，再找项目，不就顺风顺水的吗？等你找到项目，再找钱，不都黄花菜？是，好，我问问啊。你怎么打算你们俩之间的事儿啊？好好说啊！我提醒你，好好说啊，别再吹牛了，好好说啊，认真说啊。就我们俩之间的事，就是先找到一份合适的工作，先慢慢踏实的挣钱。之前我就希望他留在这儿，因为我觉得他跟我在一块，我肯定不会让他受苦的。好，我问问他。你跟他在一起受苦了吗？他对我其实这段时间也挺照顾的，挺照顾的。啊，他赚钱也我也知道也不容易，但是他都挺特别为我花的。我妈一直感觉我在这边受苦受委屈，就是想让我回家。你觉得你受苦受委屈了吗？我感觉没。没有哈，那你干嘛玩命说这男人那么多不靠谱的事儿呢？有些事儿是不靠谱，但是他对我好。他就是对你好是吧？但是做事儿不行哈。他总感觉。我做事就是总是吹牛了干啥，但是我总感觉这你吹没吹，我总感觉你吹没吹，我感觉我没吹。那你刚才说吹牛不犯法啊？那我自己的想法呀。你吹没吹？我感觉我没吹。好，你跟人说工作给人落实了，实习是吧？咋没了？是不是吹牛？在我这不认为是吹牛。什么时候打算娶这姑娘？我打算再过个几年，在这边如果过几年。想好了说啊，别吹牛了啊。最少也得个2年吧。然后为什么是2年呢？因为我得先在这边稳定了。如果2年你不稳定呢？2年不稳定，到时候就看阿姨了、叔叔了对我满意不满意。人家要对你不满意呢？不满意自己再努力呗，反正我肯定是不想放弃这段感情。女生呢？其实我还是挺相信他的。哎，到底回唐山发展行吗？唐山是不行。为啥唐山不行啊？因为我父母是希望我回家。回哪儿啊？就是回陕西啊。对，你刚才不是留我们天津吗？我就说在天津这样发展几年，但是我娶对象我肯定不能去待在他们唐山啊。你啥意思呢？我啥意思？你要娶她娶到哪儿去？你跟我说句实话。娶到陕西啊。在陕西生活了？对啊。那不就更远了吗？以前跟你说过没？没。行了，我说什么都不重要，对吧？今天有重要的人来，大姐有请。同意闺女嫁到陕西不？不同意。那您是怎么打算的呢？我打算呢，我都带我闺女回唐山。我闺女啊，本来是挺老实的一个人，剩她给忽悠过这边来了。哎呦，我记得我当时跟您说，
说到那里，我感觉也就是没有那么夸张。我当时就主要是想让您放心，您闺女在这，她肯定是受不了苦的。她要跟我在一起，我肯定有能力让她幸福啊。所以说，现在是我们都年轻人，就是说话有时可能是不注意啊。但是我感觉我说的那些都是自己想说的。我跟我妈说话也是这样说的。啊，你说给我闺女找工作，找的工作一个月还不够生活费的，你成天的连个稳定的工作都找不好，我都不相信你。那我主要就是想，就是让李宁和我待在一块儿，就感情还能好一点，然后这边到时候找到合适的工作，一块在这边发展，先发展着呗。不行。那你为什么不能去唐山呢？你去了唐山，又在他妈妈眼皮底下，你不就可以证明自己了吗？因为我在天津这边念的大学，我朋友也挺多的。什么朋友啊？就始终矫正他有特别的，就是我认识的朋友还有同学了啥都在这边啊，以后办点啥事也好办啊。大姐的意见已经放在这儿了，是吧？对。但是我坚决反对。对，我拦您一句啊，您可以反对，但是孩子大了，有时候您越反对，可能越把他往外推。我的意思就是。你让老师们跟他们分析分析，说一说，您坐着看看，您也别太干预这件事儿，行不行？我闺女是听话的，听我的话。啊，听你的话还跑出来七八个月呀？听你的话还被是让他忽悠过来的呗？啊，行是是是，那不管怎么说，人家会忽悠。我这不叫忽悠，我这叫口才好，好不好？哎，你这个家伙呀，真是。行，您坐着吧，咱不跟晚辈一般见识，拉低咱身份，好不好？好好。您休息休息休息。哎呀，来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个人觉得女孩给你的建议是在你们交往的过程当中尽量的不要再让自己的老妈妈含辛茹苦一而再再而三的为你操心，选择的路即便是一路荆棘跪着也要走完，对吧？不要所有的困难回家跟老妈哭鼻子，更不要在众人面前需要做选择的时候一次次求助于老妈站在你旁边帮你去做这个决定，这是一个很无能的表现。你自己选择的事情别人怎么说都没用，所以你自己应该去品尝他给你带来的所有的结果，包括苦果。你选择的路嘛，对吧？你要有承担结果的责任心。男孩，你知道为什么大家都不喜欢不靠谱的人吗？因为靠谱这件事情代表的是诚实。一个人如果连真都没有了，上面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是假的。而且其实不靠谱的人本质上其实在混日子，得过且过，想要走捷径。但是我跟你说一句，所有抱着混日子态度去过生活的人最后都被日子给混了。您已经24岁了，如果一个人一直活在面具后面，一直抱着侥幸的心态在闯生活的话，闯社会的话，我跟你讲，最后倒霉的永远是你自己。所以如果你真心爱这个女孩，你就要拿诚意出来，真诚一点，走点心，好不好？好，谢谢老师。谢谢张老师。来来来，沙大老师。男生，你听过狼来了的故事是吧？听过。如果一直活在这个狼来了的世界里面，你觉得最后会变成什么样的人？但是你知道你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你最让人担心的一点是牛都吹破了还要死撑。所有的牛都是会破的，一旦破了之后你就变成了一个不诚信的，而这种不诚信一旦层层累加，你身边对你不信任的人越来越多，你的路就越来越窄。你一点都不尊重他的母亲。你在说出那句话的时候，你说口才好啊，你知道你脸上大大的写着轻浮两个字，当着一个长辈，而且有可能成为自己将来丈母娘的长辈，在这样的一个舞台上说好口才啊，轻浮，人应该真实，偶尔吹点小牛那算是小幽默，但是一定要切记，不要见了棺材都不掉泪，听见没有？听见啊。为什么他会找你啊？因为你信了他的牛吗？你为什么会信他的牛啊？因为你内心也虚荣。你说一个男人在你面前说得天花乱坠，一个大三的男生说自己有很多人脉可以为你介绍到工作，你的第一反应
不是说这个男人踏不踏实，你是瞬间你就相信了。你想想看，是你无知，是你浅薄，还是你虚荣？我想三者都有，但更多的是虚荣。我再次强调，单纯和简单是两回事儿。单纯是内心丰富，但是依然思想简单，而简单只是内心空泛，什么都没有，对吧？你不就是头脑简单的一个人吗？你内心很空洞，你才会被这样的一个男人给迷住。一个在你面前对你的母亲都可以不尊重，轻浮地说出话来的一男人，值得你依靠吗？值得吗？我真是茅塞顿开，就是听君一席话，胜读十年书。我感觉我以前做的那些事是确实是挺不靠谱的。我也感觉到刚才我那句说口才好那一句话刚脱口而出的时候，我一下就感觉自己说错话了，其实那根本不是我内心想表达的。然后我在这里就想给阿姨说，阿姨对不起，刚才是真的怪我。然后就我想给你说的就是，我这个毛病我肯定是慢慢得来改，不可能一次的，我以后保证不会再犯了。我对你肯定是真心的，我就没有骗过你。我这个吹牛吧，我现在承认我确实是有时候就是太爱吹牛了，但是我就是现在慢慢的我就会改。好，时间到，请亮灯啊！记住啊，你一定要记住，不管在什么时候，支撑你的一定是你的家人，所以也请你记住，不管在什么时候，一定做事情要给家人留有余地。所以你考虑一下妈妈的心情，你再想想你应该怎么做。好，两位请回，谢谢啊。哎呦，妈妈到后面去了，来请关门。刚才跟女生也说过了，不管什么时候都要考虑家人的感受，看看他们最后的选择是什么吧。看他们的选择，请开门。有什么话跟人家母女说吗？然后我想给他说的是，我是真心是对他好的。我当时就是在外面干兼职的时候，他来的时候我基本上就是每个月干兼职挣的钱，我就这样说吧，就是挣100块钱我99块钱都是给他花的。我是不想让他受一点委屈。真的不想让他受委屈？嗯。知道他今天为什么离开吗？知道。下一步你怎么办啊？我下一步我就脚踏实地的，我以后要真有机会的话，就像老师说的，我一定会在他妈面前表现出我的真诚。其实如果你要真的爱他的话，其实在哪儿奋斗都是奋斗，对吧？你自己考虑这个问题好不好？我相信没有任何一个人想拆散真的纯美的爱情，你的爱情出现了一些问题，希望你能够意识到，好吗？谢谢你，请回啊，谢谢啊。所以我一直说嘛，这只是一个舞台嘛，这个开门和关门只是这个瞬间的一个选择和一个结果嘛，它并不代表生活里是什么嘛，但是它同时又是对生活的一个反向的检验嘛。如果两个人真的有爱，如果男生真的能够担起责任来，我相信在现实生活当中，如果他们是爱的，他们还会在一起。祝他们能够通过今天的节目领悟到生活的真谛，成长起来，然后抓住属于自己的幸福。我们来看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大姐说等于做了您很多工作之后才同意来的。是啊，在家里唠叨了好几天，唠叨了几天，感觉我不来的话还会继续唠叨下去。这么多年了吧，反正也麻木了，是吧？平静的生活让他这样一打断的话呢，很难受。所以一想呢，就干脆还是过来呗，看看到底是谁错了。未必是我的错啊，这么多年你也不帮我做家务，也不理解我，甚至还搞个小权，开着虚房睡，搞得家不像个家，像住在酒店一样，把我做服务员搞啊。你每天除了吃饭就是看虚，
反正呢，每次说话呢都跟他说不清楚，都是这种语调，说起来也没什么意思了。嗯。希望今天他们能说出点意思来。来，掌声有请这对夫妻，有请。男嘉宾胡先生45岁，来自湖南，业务员；女嘉宾陈女士44岁，同样来自湖南，酒店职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话说不清是吧？是的，今天咱慢慢说。好，这个小片里面透露了一个重要的信息啊，说你搞了一个小书房，干嘛睡在书房呢？这种状态有多久呢？这个状况大概有3-4年了吧。干嘛呢？因为是这样的，我跟他吧，就是谈不来，文化上面的差异比较大。什么叫文化上的差异？我不懂。我是大学生啊，他是那个初中，所以说有时候我跟他在沟通的时候啊，差异性比较大。打个比方吧，我有时候想就经常性的在家里面要他看看书啊，提高一下自己的文化水平呢、啊。他拿书一扔，他看电视剧去了。再说呢，他情商啊，我那个浪漫程度可能不太够吧。你还有浪漫程度？对，因为在结婚5年纪念日的时候，我就想呢，买个戒指给他，让他来个惊喜啊。但是没想到把那个戒指买回去以后，他居然说我不该花这个钱买这个东西。你是不应该花这个钱，我们是过日子的人。对对对对，哎，他天天躲在书房，你没意见呀？你不去骚扰他吧，给弄出来。有意见啊。啊，那你做了什么举措了？反正就，他做的非常的让人觉得很伤心。哦，他干嘛了？把你书烧了？都不敢烧。啊，那还行。因为我待在书房里面呢，有几件事情必须得做啊。第一呢，就是看看书。嗯。第二呢，平时因为我们长期在外面跑业务的话呢，就有很多那样的资料啊，需要回家进行整理啊。第三一个呢，我在那个书房里面呢，还养了一些花花草草的。有一天不知道发什么神经啊，把我那几盆花全部给我扔掉了。你的几盆花本身是起了个螨蚁和长了个虫了，搞得家里脏死了。你也知道，我除了看书啊，做做作业的话，我就这几盆花还是比较喜欢的。你刻意把它扔了，你不是刻意伤我的心吗？你要是我扔了，就是扔的了。所以说，那个主持人，你看啊，在这一方面他不太理解我，是吧？这个文化上的差异一下就体现出来了，是吧？你不能说文化上的差异。然后还有，打住啊！哎，当时谁追的谁？我追他。那会儿怎么没有文化差异呢？谈恋爱的时候那个人的智商是最低的嘛，没去想这个东西。哦，这是其一嘛。其二的话呢，他那时候确实还比较能干，他有时候还弄点好饭好菜可以吃一下。就这么稀里糊涂呗。哦，行，这话他也说得出来，你知道吗？就是反正现在我不喜欢了，不爱了，我就可以说文化有差异，对吧？你这不厚道，你这不厚道。确实在这一块也是的。你说除了这个小事情以外，在教育方面的话，他跟我在这个思路方面也不一样啊。说说你的思路。我们家小孩是个女孩子，成绩不是很好，现在已经进高中了。我就想呢，你现在进高中了，将来想要读一个双一流，是不是啊？你得想点办法了。所以我就想呢，你去搞一个体育生，学学武术。老师，我的观点来说，我不赞成女孩子去学武术，一个也很辛苦。啊，女孩自己喜不喜欢，这是重点，你们俩别争。女儿也说不上喜欢，但是现在女儿呢，她觉得在我的疏导之下吧，她一想可能还想得开。学没学啊？学了，学了不就行了吗？你还说什么呀？不是学的话，在今年这个中考以后，我就想办法就找了一个湖南省比较有名的那个武术大师学太极的。我就拜了个师，交了5万块钱的学费，准备就3年的时间嘛，拿一个国家二级运动员啊，国家一级运动员啊，去个北体啊、五体啊、三体啊都可以的。哪知道他居然把那个钱给要回来了，还跑到那个地方跟人家大吵一架，弄得我现在这个小孩子竟然走这条路没办法。你还说这个事，本身我一开始我就不赞成，你还偷偷的背着我去交，再加上要是女孩子，我还是那样反对。女孩子年纪也大了，我现在跟不上，搞我女儿不赢。这是你的教育模式有问题了，你要搞赢她干什么？现在是叛逆期，她说什么是什么呗，顺着来呗。你老是捋了个倒毛，四面楚歌啊。然后丈夫小书房，闺女叛逆期。她把那个钱要回来以后，她去跟女儿报个那个什么舞蹈班，好，最后女儿不愿意去，并且那个钱也废掉了。你说这是干啥事吧？行，除了这样。这个女人还有什么让你不满意啊？是这样的，她老家是乡下的啊，经常性的呢有那个乡下的亲戚啊，到长沙来找工作啦，怎么的啊？你说你来2-3天也就无所谓了。那你一说这个话，我就真来气。咋了？因为我们家
我本身是人城里面的，我乡下老是有亲戚哦。啊。他老是有看不起人的味道。啊，那你这个不好。不是的，他主要是有两个问题啊。第一呢，他就老来，一住的时间呢又很长。就弄得我有时候晚上的工作都没办法把它做完，就影响了你的工作呗。特别还一个最近就出了什么事儿啊？他那个亲戚啊，到我们家里来了啊，正好碰着我老爷子，就是我的父亲啊，他生病了，需要住院啊，做个小手术的。我当时就打了个电话，我说你有时间去医院里看一下，或者是更时间更多的话陪一下。哪知道等老爷子他住完院回去啊，人都没见一次。当时说这个事正好不家里，我那个堂妹妹夫来了，他正好是住在家里。然后当时他打电话的时候，我也没，也他也可能没说得很清楚，我也没听得清楚。那你在干嘛？我去了，我去了。你在陪，你希望他去看一下，他没去。对，他一直就没去。后来我还是去了，然后我知道这件事以后啊，我就清楚了。结果我一去，梁老没有给我一点好脸色看。那肯定没什么好脸色了。心里很不舒服。因为这个事情以前吧，我们就是五个人住在一起的，和我父母亲住在一起的啊。他就想什么要独立了，要自由空间了，他就说干脆我们买个二手房，所以就买了现在这个小居室的三室一厅，搬出来了，是吧？你现在一搬出来，你这边又生病了，你又不去看他，那老人家肯定有前院后期就积在这一块了嘛。反正听你说这一套东西，就是你现在心里对你老婆一万个不满意呗。现在没感觉了吧？你看可能也忙不了吧。哎，我问问你啊，你们家谁管钱啊？他管他的，我管我的。从结婚起就是这样吗？结婚起就这样啊，反正我每个月就给生活费给他管理嘛，现在是每个月给3000，剩下的钱呢，看来手里还有不少钱啊。怎么说呢，我现在在一个公司里面做事吧，做得还行，但是如果说长期以往下去的话了啊，可能也没有多大的发展了啊。所以我最近就弄了一点计划，打算自己呢在我们这个涂料行业啊自己开个店儿，自己接接小工程的话，我也想了一年的话呢，可能比上班呢可能会多一点。哦，准备自己创业。准备自己创业，计划都已经做好了。但是这段时间他一直跟我们闹嘛，然后呢，早一段时间不知道发了什么癫的话，他就跑到我书房里面东捣鼓西捣鼓，就把我那个工作计划、日记本呐、包括我那银行卡全给我捣鼓出来了。他捣鼓出来以后，他把我那个什么那个计划书啊，就把它扔了。我做了个计划，做了很长的时间了。这个东西我可能还好一点啊，关键是他把我那个准备启动的30万块钱也给取走了。你还说这个事？因为他的跟这条我跟你结婚准备看过，每个月这3000块钱，反正没有多给过。说句实话，因为这么长时间，老是他一回来就在书房里面嘛，也不理我，自己感觉还是很委屈。说句实话啊，我就跑到他书房里面查了他一些东西吧，然后就主要就是那个银行卡，居然那个卡上面30万，你居然还能猜出他银行卡的密码啊？这个我套就套得去。哦，生活了这么多年，猜也猜得出来是吧？对对对。当时一看他居然有30万的私房钱，那也不是私房钱吧？毕竟我是打算拿出来创业的吧？你为了这个家呗？你再怎么样，我从来不知道，是吧？这个是。好，这个除了这30万之外，你在日记里面有没有发现其他的东西？那个不会写的啊，不会，想过。能不能够不说？哎，你可以说的，你要想。不是你今天来就是开诚布公嘛？今天来，他叫我来的。好，你叫人来干嘛？主要是冒了他的30万吧，现在是不理我了，甚至连女儿都也不理了，连饭都不在家里吃。够倔的。我的感觉就是要找新的了。哦。那我说句实话，我来这里今天我也是想通过，老师你们不能够去。你绝不把他哦，你是觉得他要跑了，你让大家帮你把他劝回来，是这意思吗？对，有这个感觉。他感觉的对吗？不太对吧。哦，因为我的拿钱啊这个东西都是想做事。老师我说句话啊，陈主任，他拿这个钱30万去投资做个门面，做个小店，做个生意的话，跟我的直接来说，我说句实话，现在做生意也不适合做，但是我有我自己的想法，因为我们本身买的那个房子嘛是一个二手房，我也想把那个房子卖了，然后加一点点钱去买一套按揭的这个新的房子。就你的想法就是30万改善居住环境，是这意思吗？对。你的想法是要拿30万去创业，是这样吗？对。不管怎么说，其实这个婚姻出现问题也不是一天两天了，对不对？你有想过离婚吗？也没想过，日子呢麻木就麻木呗，已经麻木这么多年了，不再麻木几十年呗。听明白了。你什么时候开始发现说这老婆不是你想要的人啊？结婚过了几年吧，慢慢的这个小孩子长大了，在生活习惯啊、教育方面啊，
这个相差就感觉越来越大了。你要是真正天天去找一个人够天天跟你懂话说这些说那的，家里的事谁做，饭都没吃了。所以你老婆说了一个最朴素的道理，你知道吧？你可以风花雪月，但是你风花雪月背后谁来支撑风花雪月，对吧？你仔细想想，为什么你们跟父母住的时候你没有这个感觉？是因为那时候闲的时间少，是的，要忙到的多，是的。随着孩子长大，当然是有时间风花雪月了。您不能说孩子长大，人辛辛苦苦的帮你把孩子都拉扯大了，您跟人说我现在追求的是风花雪月啊，柴米油盐我不喜欢了，这也不太好吧？啊，行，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给意见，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把自己关在书房，不可能只有大姐一个人痛苦，您每天看到她也自己超级痛苦，很无奈嘛。但是以我个人的价值观，我是一个不愿意一直在痛苦的漩涡当中持续的徘徊，而又过着就是毫无天日的日子，我是绝对不允许自己出现这样的事情。一旦出现了，哪怕我另一半一旦有这样的迹象，我肯定会对不起，我出来还不行吗？所以我想跟大姐说的，你不要有任何幻想，你也不要委屈自己，孩子也大了，你们俩还有几个20年呢，为什么不放过彼此，让自己的余生平稳一点，让自己过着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日子，好不好？我实在想不出来怎么去撮合二位，抱歉啊，帮不到大家了，谢谢。好，谢谢张老师。来，沙娜老师。大哥，您今天穿得这么整洁，您的道理的，我不是平白无故的付出，我忍受这么多年你对我不闻不问冷暴力，我还这样伺候你，是因为基于我对这个家庭有责任，我对你的爱，但是换来的是什么？所以如果从这样的角度和方向去看的话，我并不觉得您是一个有文化有知识有素养的男人。您学到的知识，熟知的历史，您想要投资的项目，懂得那么多大道理，都是鬼话，白学了。想想女儿吧，未来女儿要嫁给一个什么样的人，想想未来女儿真的体会到妈妈过这样的日子的时候那种的心酸，想到爸爸这样对自己的妈妈，她该有多恨您啊。谢谢。好，谢谢珊娜老师。来，涂老师。其实生活面目的本来就不是风花雪月，我们都是平凡世界的凡夫俗子，我们吃着凡夫俗子的饭，穿着凡夫俗子的衣，谈着凡夫俗子的情感，挣着凡夫俗子的铜板。那些风花雪月只是生活当中的点缀，并不能成为全部。我们见过有很多文化程度很高的人做着卑鄙的事，也见过很多文化程度低的人有着大的情怀，这并无关联。但是有一点很重要，那就是尊重。如果一个文化程度很高的人不懂尊重，那个文化程度没什么用。但如果是一个文化程度低的人很懂得敬畏知识，其实这个人往往形象会变得高大起来。如果彼此之间都有那种对于对方的生活当中品味的尊重，两个人就可以好好相处。但事实上在你们俩的交流过程当中，我觉得你们对于对方的所谓审美和品味是不尊重的。比如说你不尊重他的生活方式，读书养花，你把人家给扔了，这就是一种不尊重。而你对于他，那就更别说了，你有四个字特别伤人。当主持人问你说当初你们俩怎么会在一起的时候，你居然说稀里糊涂，这四个字说明你内心在当初跟他结婚的时候是开玩笑的。你不能说原来跟你父母在一起的时候他照顾你父母，在那个时候他作为一个朴素的劳动者契合你的婚姻需求，而到现在你就对他有了更高的精神需求，这不太可能。他的文化程度在那儿，同时他对于世界观的是呢，他叫我来呢，其实还是挺有缘分的，因为我们结婚证到今天呢是整整16年了。我也不知道今天他会选择这么一个日子到这个爱情保卫战来，所以我觉得也可能是人生的一个新的开始，但是也有可能是一段生活的结束吧。老夫，你有些事情这么多年了，今天也是16年整啊，
有些事情呢，我脾气大，也脾气怪，我尽量改。在你的东西呢，我也不去发，你还是一起，我们大家好好的走在一起，把这个家经营好吧。先恭喜一下啊，这么特别的一个日子哈，就是16年前的今天，对，你们在一起了，高兴吗？当时高兴，真高兴啊。对，谢谢两位，请回啊。谢谢。来，请关门。那几天喝古方红糖，感谢我们的首席战略合作商古方红糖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看看这对夫妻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好了，谢谢。本环节礼品是由伊贝诗提供的水嫩保湿礼盒，在伊贝诗保湿节活动期间加10元送一套，纯净级保湿，时刻透水嫩，要保湿，伊贝诗。宝贝爱情呵护那几天，成功牵手的嘉宾将获得由古方红糖提供的爱情保卫战那几天呵护礼盒一份。16年的结婚纪念日是吧？对。好吧，浪漫一下，我们都见证一下吧。各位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请见证。抱抱，真的有钱了。其实你有的时候学学你老婆，其实人挺好的，人特直白，想要抱人就要抱一下，你自己在那儿虚伪巴拉的，你说。来来来，好好过日子啊！谢谢你们，来来来，请回请回，谢谢你们，来。两颗心一辈子不分离，不想确定日期，拉长幸福距离，再甜蜜回忆，再爱你。希望他们能幸福吧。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请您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京云 UP， 了解更多的新闻资讯。接下来有请涂伟老师进入到京云中央厨房，让我们一起进入。网友提问：我跟我老公是二婚，领证第3天他打了我2个嘴巴，就因为我让朋友来我家吃饭。他爱赌博喝酒，没钱打麻将，他妈妈还给他塞钱。后来我流产，他还说我是活该，我不知道还要不要过下去，伤得体无完肤，还在想要不要继续的忍辱负重。所以可见你自己对于婚姻品质的要求非常低，非常的不自信。每个人都有权利选择自己的生活，每个人也没有义务去忍受别人的侮辱。人善人欺天不欺，人恶人怕天不怕，你应该拿出自己的勇气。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